各位同学大家好，今天又要来讲关于日本实习的一个概况跟申请的流程，还有我们服务的项目。首先先询问自己，为什么你非去日本工作不可呢？是不是想要在在学期间累积一些海外的工作经验？再来是你会了日文，到底能不能在日本的职场上可以运用到呢？或者是想要认识一些其他国家的人啊，或者是想要认识日本的朋友，那或者你只是为了出国而已，又或者是你觉得到日本去工作拿到的收入会比较多？以上这四个问题呢，跟接下来我要让你们看的问卷调查表会有相关。那我们每年在学生去实习后的一个月，就是实习后的一个月，会做一个问卷调查表。那调查的实习环境的设施，其实在选三分以上的话还蛮多的，目前只有四位是选两分，因为我们做了78个回应。那与部门人员互动呢，这个其实要测试日本人到底他们的工作人员跟外国的学生或者是外国的工作人员的相处上好不好。那其实大部分哇，已经 94.9% 的人觉得是蛮好的。那实习的工作感觉呢，其实 61.5 或者是 14.1 的话是觉得开心跟很累，或者是觉得很累但是可以参加实习觉得很值得。那实习的成果在询问工作经验、日本文化跟日本进步是有帮助的，其实也是只有五名选择两分以下。那也就是说同学们在对于去日本实习的这个他们的心得其实是蛮有帮助的。透过实习呢帮助了以下，其实你看选择了解在日本的工作内容有 78.2% 以上，还有再就是提高了日本的水平。那其实在日本的工作呢其实跟台湾非常的不同，因为光是在接待客人上啊，或者是一些传统的温泉旅馆的一些对应接待客人也都跟台湾非常的不一样。然后因为有在日本的这个环境，所以大家在于日本的学习日文上或者是应用在听力啊跟口说都很有帮助哦。那到底日本有多缺人手？其实你只要随便 Google 一下都是超多什么劳动力严重不足啦，或者是日本服务业达到极限啊，需要外国人进来他们的职场。那再来呢是2017年有一个赴日的观光国家人口调查，你看前三名就是韩国、中国、台湾，那第一名还是以中国人为主，那第二名是韩国，第三名是台湾。那其实韩国人在日文好的比例上还蛮多的哦。那中国跟台湾呢就需要由台湾的实习生去接待这两个国家的人，因为我们会讲日文也会中文，对不对？那中国人又对待台湾人觉得蛮亲切的，所以日本人才会喜欢用台湾的实习生。那接下来香港、泰国跟新加坡是第四、第五、第六名。那他们其实在香港人他或许可以讲一些普通话，那如果不会的话，香港、泰国跟新加坡的共通语言就是英文。那日本人在对于讲英文的方面其实又觉得很害羞，所以他就会利用台湾，也不是利用啦，就是透过台湾人去接待这个外国这三个国家的客人。那再来，日本的劳动力也面临这三个情况。其实这三个情况全世界都还蛮严重，尤其台湾在少子化这方面是第一名，我们这是第一名，就是没有人要生小孩。那老年化呢，在比重人口，因为日本是全世界这个老人家活最长寿的，对不对？那少子化到2060年的时候，日本劳动人口将由8000多万人减少到4000多万人，所以几乎是少了一半之多，那蛮惊人的。那缺乏国际化呢？他们有一个 Global 30的这个方案，其实
后来有专家说，这个在日本的执行上其实没有那么成功的原因是，就算他们到日本留学，其实他们还是会回自己国家去工作，不会待在日本哦。那右边这一位呢，就是安倍晋三，对不对？首相。那2020年又是东京的一个奥运，所以他们会越来越缺人。那2014年呢，最新的资讯就是有108万的外来人口，劳动人口到日本去工作哦。那2025年呢，看左下角有 IT 服务业跟批发零售业，总共缺了600多万人，这么多。那其他的就是让你们参考，如果说你想要到日本找一些相关行业啊，像运输、建设、金融，你就可以看它也是缺蛮多人的，那你就可以往这方面去找你想要在日本的工作。那日本既然这么缺人手，你就必须要了解相关权益。第一个，雇主给的薪资是否符合规定，再来是相关的福利有没有符合规定，还有是否持有合法签证前往日本工作。千万不要因为觉得办签证非常麻烦，当然是很麻烦，就拿观光签证去工作，而且还是有薪水的，是违法的哦。将来当那个海关或者是移民署在询问你本人说，哎，为什么你在2018年曾经到日本暑假两个月，你是去做什么，然后你回答不出来的时候，他们就会怀疑你，甚至不让你入境日本哦。那到底工作税金扣多少才是符合外国人规定呢？还有如果遇到困难，有什么管道可以帮助你？因为即使日本离台湾很近，可是当你在工作上遇到困难，可以求助谁，这个非常重要，因为这个也是家长非常担心的。如果你可能受伤啊，或者是有一些薪资问题，什么样的机构可以协助你？那你们的问题其实我们都很了解，那我们就继续往下看看我怎么协助你咯。我们的使命，世界旅学的使命，就是让实习生到国外工作可以符合当地法律，可以被平等的对待，也就是你符合当地的薪资。日本的政府在每年八月会更新他们现在的最低薪资，10月1号会正式的上路。那我们会教你加班跟时间外的计算方式，像日本啊，你只要实薪制的人在晚上的10点过后到凌晨5点，如果你有加班，就是额外计算25%给你。那如果说你时间外的计算方式又是35%，那这个我们在行前说明会也一并会告知你怎么计算。那再是了解日本的劳动法规，还有了解日本的工作文化。那接下来实习生的薪资呢，符合日本政府规定，然后每年会更新，后面我会说。然后再来就是薪资的计算方式，会给实习的条件书。那实习条件书呢，像上面就会有一个是每月的结算日，你的薪资结算日，还有你隔月什么时候会发，然后是用什么方式给你的，还有就是扣的所得税是 20.42%。 只要你是外国人在日本工作，一定要合法的缴税，否则你将来想在日本申请工作签证会有点困难，因为日本政府会觉得，你当初来日本工作的时候好像没有很老实的缴税哦。那我就来让你们看一下目前今年平成30年更新的薪资，像10月1号的时候正式上路的北海道是535。那如果你想查，你可以去厚生劳动部、厚生劳动省去查，目前你所在地的薪资是多少？像今年的，我们来看，千叶就895，东京985。然后神奈川983，还有山梨县810还比较低，长野821，然后广岛，再来是冲绳762，所以也快逼近800了。那关于源泉征收税，也是大家都一直很觉得税真的很重，能不能有一个可以申请看看退的方法是有的。那退的方式呢，像一般
只要外国人会扣税就是 20.42%， 对不对？因为台湾跟日本没有这样的租约规定，所以没有符合资格，只是五年内都可以申请退税。那我们有一个退税的教学，只要你是我们的会员，我们都会提供教学给你参考，而且只有会员才有密码哦。那这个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是，你必须要有在留卡以及户头，就是在日本开户才能去申请看看退税。那当然退税呢不一定可以退下来，因为还是要依照你当地你那一区的税务局他有没有审核通过愿意退税给你为主。那我们实习地点其实从北到南，从关东到关西都有工作地点，所以我们一般会让学生去选择三个工作地点啊，就是看你要选和歌山、北海道或冲绳，都可以有三个地区。那麻烦你在面试的时候就可以告诉担当，就是为什么选这个地区的原因。薪资待遇我们会符合各地区的最低薪资，而且冲绳呢最少，虽然它现在760几，对不对？那我们也会给到800。然后住宿是无料的，还有餐食是1到3餐无料，还是要依照饭店提供为主。然后时数平均每个月是160个小时，如果你是去一年的话，就是平均下来有平均每个月有160个小时，那需要扣源泉征收税 20.42。 那再来是我们希望你了解日本的劳动法规，所以在你看下面我们有翻译，天哪，哪个机构会翻译日本劳基法给你看啊？然后再就是日本的工作文化，这个在我们的官网实用资讯都有，像跟日本人学习丢垃圾，日本人在做环保这一块是相当严谨，所以他们的垃圾袋都是透明的，只要你丢错，麻烦你自己带回去重新整理再拿出来丢。还有餐桌的礼仪，像日本人是不能夹东西给别人吃，因为是在办那个事情的时候，就是很像，反正就是很不好的事情。然后再就是如果你穿浴衣穿不好会变成兽衣，这一些我们都会说明。还有像日本的企业薪资计算篇也是告诉你说，日本的一个薪资计算方法他们是带入公式的，是非常的厉害，只要他有公式带入进去，那你就基本上他们算错的几率很低啦，除非是你的时数你的上班时间有算错哦。那这一些我们其实都有录影给你看。然后呢在文化课程方面，我们除了薪资计算的话还有薪前的说明会，而且会帮你上一个实用课程，那实用课程其实也都有影片的说明。那再来是当你这个是职场讲座，当你面试的时候你应该怎么穿的一个注意事项，还有像称呼日本人的方式啊，或者是问对的日本人篇，因为像问对的人日本篇的这一个影集，就是如果说你一些小事情啊该问谁啊，或者是你请假该问谁，这个也是很重要哦，因为主管会觉得你不要什么事情都问我，就去找对的人去问就对了。那再来是我们会愿意了解解决你的问题，所以我们会有一个线上的反应单，填写完毕之后我们会针对这个问题去与对方确认，然后再回复给你。然后我们会有一对一的 LINE 的聊天室，就是你不用怕问题会让其他人看到不好意思问。再来是我们会跟学生分享，还有继续更新劳动法规，然后再来就是我们不断的修正自我检视，像实习的满意度调查表啦，针对可能比较适合打工度假不适合实习生的饭店，我们就可能会陆续的汰换掉，调整适合给实习生的单位哦。再来呢，我们希望提供给你修了证书，然后让你在毕业前可以申请日本的就劳签证，然后或者是回国之后找到适合你的企业主。那这一个是
规划给同学知道的一个方向。像假设以日文系来说好了，不管你是餐饮系，你会日文，或者是你是日文系的同学，你透过暑期去实习三个月、半年，像学期实习或一年的一整年的实习，学年实习，那你都可以透过这样子的实习结束，毕业前找到就职活动，因为日本的就职活动是每年的四月跟十月有个就职活动，你可以去参加。那如果你没有在日本参加他们的就职活动，你就回来。台湾是每年的五月跟十月会有打工度假签证申请。那如果你不想申请，你想直接透过我们找正社员都是可以的，所以有这样子的一个流程让你参考。那怎么申请呢？我们建议需要有日文检定 N3 以上，或因为现在签证越来越严格，所以我们还是希望同学可以去考日文检定提供给我们。那我们的履历书是线上填写，不是给你 Word 档。那我们写完之后会印出来给你，让你直接透过这个完整版的履历书跟担当面试，然后可以配合缴交在留资料者，因为申请在留资格是需要两个月的时间，否则是蛮赶的。所以如果一旦需要补件的话，我们需要学生可以尽量配合我们在补交文件的一个时间点，所以才会特别打出来。那可以完成日本契约期间者，因为日本人会觉得，今天两个月你怎么做一个月就离开了，是不是不适应，或者是说他认为你没有一个坚强的心在日本完成你的契约，是实习的契约。那所以同学要在参加之前尽量，如果你没有任何工作经验，麻烦你去找一份可能一个礼拜有两天的打工啊，先去适应看看服务业哦。出发日期就是以六月底或七月，那结束日期呢，就看你选择参加暑期或半年或者是一年的学生。这边一年没有打出来，但是一年的话，我们也是有很多同学参加一年的实习。那怎么了解申请的阶段，我们会提供右边的应备文件表，让你从参加面试的流程一到行前说明会到九，这些都依照这个流程让你了解目前进行到哪里。然后再来是申请时间的重要性，就是加入之后，因为今年呢会在11月26号的这个礼拜会安排面试，所以麻烦同学在11月9号前后完成履历书，然后12月7号会通知你面试的结果，那12月25前后呢会通知你工作地点，那在1月15号缴交签证的文件，然后我们会进行审阅，世界旅学进行审阅，二月到三月的时候会邮寄签证文件给日本的行政书士，审阅完毕他会去入国管理局递交文件。那三月到五月是等待在留资格的通知，所以会需要两个月的时间。那五月份才会确认在留资格有没有通过，然后通过之后我们会通知到学校上课，一个实用的课程会提供手册。那六月份呢会进行行前的说明会，然后再就是出发。那再来是要介绍特定活动的签证咯，像打工度假签证也算特定活动， Summer Job 签证就是给暑期的学生去的，然后 Internship 签证它是给半年的学生申请或是一年的学生申请，只是在学生就是以 summer job 跟 internship 去申请，所以不是用到你们打工度假签证，所以未来你还想继续到日本工作，毕业后就可以用打工度假签证去申请哦。那右边这一份是在留资格，你可以秀给爸妈看，因为确认我们不是用打工度假签证去申请你的实习签证。那在留资格认定书呢，它会让你清楚的了解你目前在哪里工作，像这个同学就是去清风庄，然后它会明确的写出停留的天数，像这里就是去三个月。然后五月份也会去，我们会收你的护照还有身份证，会去高雄或台北的在留协会，日本在留协会去贴签证，所以费用已经包含签证费咯。那最后如果你同意认同我们服务
的说明，还有流程，还有你认为我们的服务是有系统性的，就请你加入我们的 LINE。 那如果你想搜寻 ID， 就可以打小老鼠 GUA 数字8866英文的 Q 就可以加入。加入之后想要填写履历，请你在左下角一个很像键盘的图案，然后点进去输入 CV 就会弹出填写履历。那填写完履历，你想要知道面试的技巧，就打面试，就会告诉你面试的技巧有哪一些要提前先准备。好，那最后介绍一下世界旅学，我们是在2011年的10月份成立的，2014年的11月我们获得我们跟劳动部申请私立就业服务机构许可证，然后我们是257号。那我们在2017年跟2018年都有受过评鉴，我们是有 A 级哟，而且这个评鉴超级困难的。最后有任何问题的话，就麻烦你在 LINE 上面询问，一对一不会被别人发现你问什么问题，而且任何问题都可以问，没有问题是什么不好意思的。那赶快行动吧，就是有一个不一样的暑假。